警长把自己锁进最深的牢房里，下一秒还把钥匙扔了出去。同事进来时发现他正对着窗户发呆，他让警长千万别做傻事，结果警长还是说了那句不该说的话。然而说过这句话的人没有一个能活下来。原来未来世界的人类住到了地下1500米，在这里有一条特别的规定，只要说了出去2个字的人，就会被强制派到地面执行清洁任务。以往去了地面的人全都被外面世界充满的毒素给毒死，但警长还是义无反顾地说出了那句禁忌之语。正是因为他的妻子在3年前的那场离奇死亡，那天妻子在餐厅大喊外面的世界其实是鸟语花香，大家在屏幕上看到的废墟其实是领导层故意修改的画面，其目的就是为了将人们囚禁在这里永远没有出去的念头。可是见大家没有丝毫反应，他便喊出了那句禁忌之语。就这样，作为警长的丈夫只好亲自送她去地面世界。地堡的群众则通过实时直播观看艾丽出去的画面。艾丽走出地堡后，用羊毛擦拭了地堡的摄像头，兴奋地以为外面的世界终于可以生存了。可没想到，她没走2步就倒在了地上，再也无法动弹。人们心里的希望也再一次被破灭。然而，只有警长知道，妻子临走前告诉他，外面的世界如果可以生存，他将会回头擦拭摄像头，所以他的死一定另有原因。为了探明真相，警长也说出了那句想要出去。就这样，市长给他穿上了防护服，将他送了出去。他穿过长长的阶梯走向地面世界，可地堡大门打开之后，他被外面的世界深深震撼。地面世界真的像妻子说的那样一片鸟语花香，甚至还有鸟类在空中飞行。他迫切地想要地堡里的人也知道真相，于是便拼了命地回头跑向地堡摄像头，用羊毛擦拭了上面的灰尘。然而地堡的大屏幕上却显示着截然相反的画面，人们看到的景象是警长也去到了那片废墟之中。随着警长一步步走向妻子的尸体，没走几步的他也感觉到头晕目眩。警长怀疑真正的毒素可能藏在了自己的隔离服内，于是他做了一个从来没有人做过的举动，就是摘掉头盔。但他的身体状况已经非常差劲，不一会就倒在了自己的妻子边上，外出生存的希望被再一次破灭。而只有一个女人意识到，警长临死前摘下头盔一定有他的理由。原来就在前一天晚上，他带着警长来到一处废弃的洞口，进去后发现墙壁上画满了诡异的图案和文字，他仿佛早就对这一切习以为常。随后他直接带着警长通过破洞来到一个平台，在他开启这里的灯光后，赫然看到了这里有个巨大无比的挖洞机器。他猜测这个机器在向下挖的过程中出现了意外，所以之前的人才用混凝土将这里给封了起来。他和警长顺着墙边的梯子爬了下来，从小盒子里拿出一台摄像机，然后顺着鱼线向前摸索，最终在一处铁板后面拉出来一个布袋，而里面正是警长妻子发现的硬盘，里面有外面真实世界的录像，以及他破解硬盘时的手写资料。警长见状赶紧将所有东西都要拿走销毁，但他却不乐意了。他咆哮着说，警长如果听妻子的话，或许他就不会死。一听到这，警长瞬间懵了，因为妻子一直是他的心结。警长犹豫了，他让朱丽叶之后低调行事，因为这东西一旦被管理层知道，他们都将是死刑。说完，他就带着硬盘和破译本回去了。之后他就收到了警长被流放出去的消息，随后他第一时间又来到了这个平台，没想到他对警长隐瞒了底层下面的通道。他来到这里就是打算一探究竟，原来这下面早已被水给淹没。他一直都有些深水恐惧症，出了这么大的事，他此刻也管不了这么多。他把绳子固定好，用头灯照明，慢慢的爬了下去。由于半空中过于紧张，头灯直接掉了下去，他只好顶着黑暗向下一点点的摸索。就在他即将要接触水面时，桶舱上面的发电机突然出现了故障。作为发电机的负责人，他第一时间赶了回去，看见学徒正要进去修理，爱丽丝立马上前阻止了他。见对方不动，却直接被他一拳打倒在地。发电机危机解除后，上司直接找到朱丽叶，责怪他喝酒宿醉旷工2小时，还打骂非常崇拜他的学徒。而他这时却说出了一个非常严肃的事情：地堡的发电机有很严重的问题，必须关掉后才能彻底解决。但上司却说地堡的历史上从来没关闭过发电机，这将会让地堡内上万人失去光明，哪怕陷入黑暗5分钟都会造成人们恐慌。上司负不起这个责任。朱丽叶却坚持认为陷入短暂的黑暗也比发电机完全损毁导致地堡灭亡要好得多。最终授予顶层的指令，他们只能继续对发电机进行简单修补。就在这时，发电机突然出现了高压，导致整个地下层剧烈晃动。而碰巧市长刚好来到了此处，得知发电机出现了故障，经验丰厚的朱丽叶果断进入了发电机内部进行修理。好在经过朱丽叶的修复后，成功让发电机恢复了正常气压，而朱丽叶的正常操作也被市长看在眼里，得到了认可。市长当即决定让朱丽叶继承警长的位置，成为新任警长，却没想到朱丽叶想都没想就拒绝了这个请求。